李文，李文，起床了。起来，起来，起来吃饭。想吃。啊？不想吃。不想吃啊？你药吃了没有？吃了。吃了药。看一下。才吃1包啊？最近这个天气很不好，前2天呢，就是我2个小孩感冒、咳嗽好了。昨晚我老婆也是感冒发烧，很晚我都去给她拿药。现在她不想吃饭，我给她煮一点这个粉。放点这个肉饼，我们要切点瘦肉去，因为这个瘦肉好肥呀，不要。这个是我们家乡的烫笔石，很好吃。这个粉丝很快的，基本上开了就熟了，这样就差不多了。好了，熟了。李文，李文。来来来，快点快点，我给你煮了一点粉啊，快点！吃吧。这个粉很好吃，快点快点快点，快点！啊！快点起来，赶紧吃，趁热吃。这么多。没事，吃，吃到下面还有。你吃。不给你吃。看一下好不好吃？好吃吧？放了这个青菜、香菇，还有这些木耳。